我们只要已经整理好了啊，这些地方我们都可以不用管，啊，关闭掉。先设置一下我们的基本渲染器，啊，因为我现在还没有调节材质，啊，先设置一下基本渲染器。这个地方由于录屏的关系，我还是只能手动 F10，1:333，我们把它设置为1024×461的图，461的图，啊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啊，就表现的是一个这样的区域，500，将其全部关闭掉，这个是一定是不需要再多讲了。啊，这个先不管，这个也不管，设置为100，动态内存5032，速度快一点点，好。现在我们对这样一个场景先做一个默认的渲染，因为它没有受到全局光的影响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先来渲染一下。背景是黑的，现在就是一个树模的模型，现在渲染出来的就是一个树模的模型。好。在这一章节，我不向大家介绍这样一类的做法，就是我们前几章节都是用了一个替代材质，这一章节我不需要用替代材质啊，我给大家讲解一下为什么。因为我们做阴天的时候首先场景中我会考虑到，我们做动画又是阴天的效果，而且又具有动态的这么一个效果的话，场景中肯定会有多多少少会有动的人，这样我们如果用了替代材质，来做出它的光线以后，后面势必会增加它的畸暗，因为替代材质基于畸暗产生，对吧？所以说是在这一章节，我将向大家讲解到一种新的方法。我们既要用的微热渲染器，我们又不会用的它的畸暗，又不会用的它的全局光，也就是不会开启它的这一个全局光。虽然开启它这个效果会很好，但是这一章节我们不需要用。因为我们需要用一种比较常见的方法来做，那就是在行业上我们被称为假 VR，就假 GI 哈，假 VR 来做。我们可以利用聚光灯啊，无处长聚光灯来模拟一个阴天的一个环境，一个色调来做，并且配上我的球景，球的背景贴。啊，来做这样一个东西，所以说在这一章节，它对于环境色调的掌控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我们没有用到 GI，相当于就是一个默认渲染，但是你如果掌握的比较好的话，其实也是可以的，没有问题。在后面的章节中，我们会陆续讲到这种使用假 VR 来渲染，它的好处是渲染的速度是比较快的，因为它不需要跑光子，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，首先我们刚才渲染的这张图片。任何都没有，然后也没开反射，也没有开它的，都没有开，只是凭借着它自身的图片来进行渲染，对吧？自身的模型进行渲染。好，现在我可以把这个稍稍的作为以后的对比。现在我们将给它一个背景，给它一个背景，这个大家也是比较清楚的，用球键作为它的一个背景。这个跟前几张都是一样的啊。这的一个，大家还是希望大家还是多存一下啊，加存啊，不要覆盖，加存。现在我拿选取的这一张360度全景图片作为它的背景。
有点卡，不知道是为什么，肯定机器没有清理了。好，先开着100的话，在2012显示当中是会显示到高亮，所以说我们不需要显示高亮。我们先这个样子看一下。基本上这个图片佩戴的一系列的软件还是比较好。优一下，我觉得有点卡，我们将这个场景清，用加湿器给它整理一下，确实很卡。一会儿重启一下吧。第一步还是给大家都说得很清楚，这个是我们一直没有去变过的一个主题。包括这样一个不需要调，它的效果已经很好了。现在我们来渲染一下看看。来渲染一下这张图片。这是一个阴天的效果。整体的画面感还是比较强的。就可以了。先把它，好，利用这张图片以后，我会取掉它的产生影、接收阴影，这个大家也知道。好，在这一步的时候，会不同于以前的章节讲法，我只利用它作为一个背景图片，所以它不能产生 GI， 不要让它产生 GI， 因为产生 GI 也没有用，我们不开 GI 全部关掉。我得让这个通道还是改为零。现在我们再次渲染。依然没有什么变化。也因为我们的属性是改过的，但是没有把所有场景全部调出来。好，现在。它作为我的背景天，我给它 bounding box。显示我的模型。再次进行渲染，看一下会有什么样的变化。丝毫不会影响它。只是有些反射会反射到这个玻璃上面。大概是一个这样的效果，但这样的效果并没有，它只是作为一张图片。现在我们有了背景图片了，做到了第一步，这就是我们所说的第一步。刚才是已经看过的，第一步，所以说我们还需要让它有环境光。现在我们用手动，打环境光，也就是灯光灯正，也就是灯正。在这里告诉大家一个插件，你手动打环境光肯定不是很均匀，现在 Max 提供了一个比较好的解决方案插件。如果你这样打环境光，你这样对齐，你要对齐老半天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也不是很好的，打出来的光也不是很均匀。所以说在这一节告诉大家一个方法，打开我的，还是我的这个脚本，选择全局光组，这到网上大家都可以下的，可以下下来。现在我们的灯光数量比设为1，如果比太大的话那就很大了，不可能设为0哈，最低就是1。现在我们可以这是开启它的灯光参数，衰减，开启阴影，它这默认的阴影是 shadow map 哈，这就可以了，大家不用管我们不需要用它微弱的阴影啊。好，场景环境光创建一下，我们看一下创建是创建了，但是很小，对吧？我们将它的范围改大一点，改成5000，再次创建。它只能创建一次，所以说1234。我们将它范围改大，包括整个场景，包含整个场景，改为50，1234，差不多，现在就关闭它。选取所有的光线进行隐藏，
它会留下一个球，这是它的一个范围，我们不需要管它。现在在我需要的地方帮我创建了若干盏环境跟灯光，对吧？并且这些环境灯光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关系都是没有关联的，都是没有关联的。大家也可以在设置的时候把它设置为关联，但是我们现在已经创建完了。我使用脚本，使用插件，我将它进行关联。首先，我觉得大家都知道，渲染的速度越慢，跟灯光的影响、跟灯光的数量也有很大的关系，跟灯光的倍增也有很大的关系。所以说，在这一章节中间，我只需要模拟一个阴天的环境，以比较阴暗的效果。所以说，我不需要用这么多盏灯光，但是灯光也不能太少。我可以利用这样一个灯光阵列。将它无限制的复制。现在我们先来做这么一件事情。首先，我先把要用的这样一系列的东西，我先把它八盏灯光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9盏灯光，10盏灯光，好。稍稍的，我复制一下，这个给它不同的颜色，因为之后我要将它进行一个倍增的转换，底下的颜色我们也给它一个醒目点的颜色，一个醒目点的颜色，这两个颜色，但是它跟它并不相关联，我要使它跟它相关联的话，我先做这么一个东西，打开。我的脚本，场景助手在这一节中，会涉及到一个新的内容，就是特殊功能。场景助手里面特殊功能，经常我们可以利用特殊功能来达到一些效果，特殊功能打开它，有个关联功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可以拾取目标物体，去拾取任意一个灯光作为目标物体，现在我想让这个目标物体。所有的物体跟这个目标物体相关联，我选中它以后，我把这个选出去，因为我是要关联它，选择关联物体，关联选择物体，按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再来看，它关联了以后，它会出现一个类似的这样的图标。现在，都是一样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倍增，0.038，0.038，0.038。通过这样一种方法的话，可以很快的来创建关联的灯光。现在，我可以参考一些有关的色调，在我不清楚阴天色调的情况下，我可以针对于这张图片来具体看一下一个环境光的条件。在这里，我给大家一个比较好的解决方案，经常大家也可以上网去找若干这样的一些参考来看一下，全局光的参考，经常我们要做白天也好，做夜晚也好，如果是用甲基 I 做的话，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些全局光的参考，我们可以参考这个值，70、90、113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全局光的一个参考，当然刚开始的时候。最底层的全局光，我建议用像素或者它的颜色饱和度都不要很高的一个119、140、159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就这么一个图，259，现在所有的灯光都是这个参数，对吧？没有变过，0.12，现在我们开始做第二层灯光，一层灯光很显然是不够的，所以说是第二层灯光我们还是要做，我们做一下第二层灯光，第一层灯光跟第二层灯光是不关联的，但是第二层灯光的10个灯光是关联的，所以说我们还是再利用一次。场景助手，拾取目标物体，随便拾取一个，可以选中它们，
好，把被拾取的先排除掉，然后关联选择物体。啊，等一等，啊，这个0.038，并且它是以关联的形式产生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啊，现在我们在这个地方写的是0.15，对吧？啊，我们来调节就是了，在0.12、0.15、70、94、113，啊，70、94、113。啊，大家平时都观察啊，好，现在我们放开它，啊，这个颜色，啊，这个颜色是没有变化的，所以说我们利用二十档灯光啊来做一个这个灯光阵列，达到一个环境光的效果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现在渲染一下，啊，一个阴天的效果，阴天环境的效果啊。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纯模型，这个是具有的效果，但是感觉到它的面啊不是很明确，那是因为我们还没有主光的关系。我们先来再细致的再进行调整一下啊，打开渲染器你看一下。首先，我们可以排除它的默认灯光，将其默认灯光进行关闭。你要是关闭的话，这个灯光也就不存在了，将其默认灯光进行关闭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没有用它的环境光，啊，没有用它的 GI，当然用了 GI 以后效果会很好，但是不是，对于我们做雨天的效果，包括雨滴下落呀那些都不是很好啊，所以说是该用则用，不该用的时候我们想其他的办法。啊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。阴天的效果，黑压压的效果是出来了，但是感觉到建筑的体感没有体感，对吧？那是因为它建筑缺少了主光的关系啊。这个时候我们再做一下主光。好，我们假设一下，镜头从这个方向来，主光肯定是它相反的方向，对吧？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有很快的判断出来。先把相机打过来，啊，主观的方向有可能是在这个位置，啊，主观的高度，啊，我也可以先把主观的高度先从高度比较，因为是阴天嘛，主观的高度可以稍稍的矮一点，啊，矮一点，shift 加视点进入灯光视角，啊，灯光视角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。啊，我需要给它一个衰减，这样更有气氛，近处和远处，啊，显得更有气氛。我就不用这个样子了，先给它个衰减。这是一个打光的思路，并且这个地方主光的值啊，我可以先 copy 一下，不一定跟它完全一样啊。主光的值，还有阴影要打开，要不然没有阴影。0.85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啊，因为是阴天，所以说不建议值不要过大阴雨天，还是让它稍稍亮一点点啊。现在我们再来看一下效果。
当然这个速度还是算是比较快。